探索科学新知，体验生活科学。今天发现科学专题带您来认识海马。海马虽然长得完全不像是鱼，但其实呢，它们也是鱼类哦。它们长长的尾其实就是由尾鳍演变而来。那么海马究竟是如何在水中移动的？它们还藏有哪些秘密？一块来看。见闻海马缓缓在水族缸里移动，时而将长长卷卷的尾巴缠绕在海草上休息，又或是跟同伴的尾巴缠绕一起，独特的构造总是吸引目光。它尾巴最主要是让它固定休息。那根据国外的研究报告，它讲就是说，早期这一类的生物最早出现就是开始有像海藻这一类有长成这样一个长条形的，然后它可以附着的时候。海马才开始出现，那差不多是在大概在1000万年之前。其实海马这细长又独特的尾巴就是鱼类的尾鳍和脊椎演变而来。虽然海马不止名字里没有鱼字，长得也完全不像鱼，但它们也是鱼类，是浮鳍鱼纲海龙鱼科的一种鱼类，没有鳞片，全身被骨板包覆。海马因为它没有一般鱼类尾巴后面的尾鳍，它退化成尾巴嘛，然后它主要是靠背鳍来进行前后移动，然后用靠鱼鳔去控制上下，所以它的移动方向其实非常的单一，对，然后它的一般鳃盖的那个一般鱼类的胸鳍，它只是用来移动它的头部而已。海马的鳍又小又透明，不仔细看不会发现，主要是两侧的胸鳍，还有最主要用来移动的背鳍，也因为如此让它们的移动较为缓慢。当然海马也有鱼类必备的鳃，而原先鱼类的尾鳍则完全退化，在海马身上则跟脊椎演变成像是猴子一样长长的卷缠尾，主要用来勾住任何突出物固定身体，方便在海中伪装求生。海马在野外的环境中，它是躲藏在海草丛或者是珊瑚礁中，然后它会用它的尾巴去勾住任何的附着物，然后它就是维持一个拟态伪装的状态，对，然后它是以守株待兔的方式，像有小鱼小虾经过，它就快速的把它吸进去。海马因为移动速度缓慢，觅食主要以被动方式为主。饲育员在水中投入小虾，等小虾移动到靠近海马头部时，海马就会抬起头，使用它们像是吸管般的吻部快速吸进食物。最主要就是在头部那一边，它因为它要制造那个负压嘛，所以那个肌肉的拉伸最主要就是让口腔里面产生一个负压，很快的把东西吸进来。刊载在实验生物学期刊上的研究发现，虽然海马移动缓慢，但是猎食只需要耗费0.002秒就能抓到猎物。他们会靠着背部肌肉的拉伸产生瞬间的高速吸流，吸进猎物。而且别看他们的吻部细细小小，想吃比较大的猎物也没问题。有猎物经过的时候，它的头会往那边靠，然后它会靠到一个非常近的距离，然后用头部由下往上方式去击打那猎物，然后如果小的话瞬间吸进去，然后大的它可以把它击碎，然后再分段把它吃掉。但海马最有趣的还有它们的雄性怀孕育幼机制。正值求偶时期的海马会颜色转浅，双双并排游泳跳舞，这就是海马的求偶舞。期间雌性海马会把卵子放在雄性海马腹前的育儿囊内，接下来就由海马爸爸怀着受精卵，直到海马宝宝完全成长出生。公海马会在下面，然后母海马会由上往下把卵缠在公海马育儿袋。那大概依照水温啊，一般25度的话大概是2个礼拜，14天之后小海马就会出生。那它出生也是在清晨的时候出生，大概5-6点左右的时候小海马就会出生。对，海科馆里现在也有一整缸每只不到1公分大的小小海马们。海马也是自然界中唯一由雄性生产的奇特生物。它只要发觉说，那个小海马快出来了，那母海马就会准备赶快再生一窝，让公海马继续孵。所以公海马基本上很辛苦的，母海马一直生一直生，然后公海马就要一直孵一直孵。专家推测，雄性海马怀孕很可能是它们的特殊分工方式。海马从外形构造、生理机制、运作形态，浑身都是谜。曾经有海洋生物学家就形容，海马是上帝喝醉时创造出的物种。从海马的身上，更能探索出海洋生物的奇幻。